要什么鱼？这个鱼头感觉还可以啊。这鱼头啊，肯定亮啊，这鱼头不用说。这鱼头多少钱一斤啊？看，咦，这鱼头啊，这么大啊？对，这鱼头的话卖16嘞。16啊？啊，15咯。 15的话就你要玩的话就15块给你了。那行吧，15吧。53块5，53。好，可以。可以哦。尾巴也是一样15块嘛，就一点点。就还有一个小尾巴就没有了，卖完了。这条金鱼超级大的。还好我来得早一点，还来得快一点，不然这鱼就没有了。是啊，不然的话就，因为今天我就只有一条这个。这种鱼从哪里搞的？这么大条？这条啊，这条人家拿来的，人家拿来卖给我的。哦。所以说我今天就只收到这一条大的。是的，应该有30-40斤嘛。 30斤左右。哦，30斤。对。这么老的鱼，应该肉质还挺不错的。青鱼的话是越大越好吃嘞。哦。但那个草鱼的话就不行，草鱼的话它就大的话，它这个肉质就柴了。这个是大青鱼来的嘛？哦，等下那把它帮我砍成块嘛，砍块嘛。砍块啊？砍拿回去焖吗？对对对。可以啊，这个很好吃嘞，拿回去焖的话。哇！哎呦，没想到老板娘看你这么年轻，杀个鱼这么轻松呢。我啊，我还可以啊，就是这个鱼的话，就我们天天处理嘛，都大同小异的。哦，那你应该每天杀很多条鱼吧？300-400斤嘛，正常的。300-400斤？是啊。这么多？那你小胳膊小腿的杀的不是都很累哦？也还好，也还好，主要的话也不会很累，因为这个工具比较给力，给我省了很多力气啊。哦，主要是这怎么说呢？工欲善其器，必先利其器。对对对。哎呦，砍得这么轻松了吗？对啊，你看像这么大的鱼头，3-2下就给它分完了，都说了这个工具比较给力嘛。哦，你不说呢？我说呢，这个刀怎么这么轻松呢？是不是？哎，又能砍又能切了。可以啊，那。咦，感觉还可以哦。像这种刀又能砍又能切的，像我家那把刀就做不了。那你家那把跟我这个肯定不一样喽。他砍个鸡鸭鹅啊，都砍的都把那个鸭给砍烂了。是吧？我这个不会的哦。他那骨头都砍碎掉。这个砍吗？啊，对对对。这个好硬的哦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么大鱼头都能砍1刀2断了。可以啊。是比我家那把刀好用哎。我家那把刀要是砍这个鱼头，估计那把刀都要崩了。这样子的吗？我这个不会啦，我这个厂家专门定制的。专门定制的？对，可以砍可以切嘞。可以帮我订一把吗？你想换一把是吧？对对对。可以啊，这个的话很好嘞。想要的话很简单啦。在哪里买啊？点击我的头像嘛，去我直播间里面就有哦。一样的吧？一模一样的。哦，那等下我去你直播间买一把。可以啊。不一样的找你哦。不一样的话你来找我嘛。行。OK， 来。喂，老板，喂，有条大青鱼。大青鱼啊，这么大啊！我去。好重的哇！哎呦，你看，箱子都给你搞坏了，你赔我个箱子。不好意思啊。真的是这么大的鱼啊，去哪里得来的？啊，那个鱼那么大。去哪里得？去水库那里钓的。水库钓啦？啊！哎呀，拿来卖给我啊？没有，我想放你这里寄卖可以吗？放我这里寄卖啊？啊，寄卖可以啊。可以啊。你看现在天都要下雨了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卖哦。就是啊，现在就是我家下大雨了，自己又吃不了那么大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就免费帮你卖了，卖的多少就多少了哦。等因为下雨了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卖。跟你3-7分好啊？不用，那都不用，我不收你钱，但是我卖了多少就多少了。可以啊。行，老板娘，一会儿我给他开了卖了。得。老板娘这样，那鱼你在卖晒下雨，我回去收衣服先。那行。还手动他卖呀？啊，那不用手了吗？就是啊，不用手啊，然后相信老板娘呢，我下雨要下雨，我先回去了。对呀。对，等下。那你先忙啊。啊，他卖了多少，我就跟你讲就得了啊。好的。那谢谢您啊，老板娘。好。来，改天去我家吃饭。等下卖剩的话，你就拿回去自己吃啊。哇去，看到没有？好大一条青鱼啊！这个青鱼的话呢，这个是
那小伙子说拿来给我寄卖的哦，现在人多一点了哦，你看人多一点了，我们现在来给他分开来卖哦，看看给他卖的多少。今天摆摊2个小时，看看能不能把它给卖完哦。来开边给他卖哦，好大一条的。我去，这个鱼鳞好大哦，好硬。妈耶，搞不搞得定它哦？我去，超级大这个鱼哦，这个鱼头好硬的。这里面有个鱼宝石哦，希望我今天不要把它砍坏了哦。哟，给它砍偏一点，我怕它把那个鱼宝石给砍坏了。哦，没砍到。我去，超级大啊！这个大宝贝。这一副鱼肠有一点点鱼籽哦，一点点。好 ，OK， 现在我们就给它开好边了哦。1两的话，我们就卖它个15块、16块这样子的。哎，1两卖它个15块，我看看我们今天这条鱼到底能卖回来多少钱哦。来。放好了。哇，老板娘挺忙的哦。刚下雨停，那个鱼还没卖完呢，就来了。对，还剩那么点呢，没多少了呢。还有2个鱼头啊。哦，没事。啊，老板娘，那这里有点刀工的哦。我这个没有什么刀工呀，随便切呀。随便切啊？对。我家那个像那种大骨头啊，然后根本不敢动这些东西啊。不敢动啊？那切片刀肯定不敢动，我这个斩切两用的肯定跟不一样嘛。呀，你说我还没留意呢。这个骨头像那排骨能砍的吗？你这个刀啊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？对。哦，到时候呢，你这还有多的吗？没有，这里没有啊？多了，你看，还剩下2个大鱼头。哦，没事。拿回去要拿回去吃吗？再等一会儿先吧，现在还早。还早是吧？嗯。哎，老板娘。哎，那么晚了，鱼卖完了吗？卖完了，还有一个鱼尾巴。还有鱼尾巴？对，还有一个尾巴。哦，这样。哇，这鱼头好硬的哦。对。太硬了。耶，是了，那个鱼宝石还在这里吗？鱼宝石啊？啊。鱼宝石在啊。在啊。我刚倒出来了。哦。你要那个鱼宝石要回来是吧？是啊，我想呢，现在才记起来他那里，我想要那个鱼宝石。可以啊。哦。你看你拿回去嘛。哦。你这个鱼头那么硬也能砍啊？可以啊。哦，要小心点哦。啊。OK。老板娘，这里有点刀工的哦。我这个还有刀工。没有什么刀工的。这里砍个鱼头啊，拿来随便砍。对，你要的话还是工具比较给力，工具不给力的话，换之后其他的工具的话，早就成锯子一样了。这样的？是啊，这个鱼头30多斤啊，起码有10年了，我跟你讲，很硬的。哇！整个鱼的话，我给你算一下，它到底卖了多少钱啊？哦，没事，你先忙完先吧。咦？这大鱼啊，那我觉得大鱼的这肉的好吃，就像那大肥猪一样，大肥猪的肉也好吃一样。喂，看开一点哇，一点大牛啊。啊，有。好的。
对，这刀没崩到吧？一崩的，我这个厂家专门定制的，它一崩，看一下，是不是有没有崩？确实哦。那老板，你可以帮我搞一把你这个刀啊？搞一把啊？你也想要换这种刀啊？是啊，我见你的商业那么好用的，我家那把呢，感觉呢平常砍点呢斧头都砍不了的。这样子啊？啊，我这个厂家专门定制的呀，你想要的话很简单啊，点击我头像啊，去我直播间就有了，同款的。这你跟这一样的？一模一样的嘛。一模一样的哦。对，不一样的话你拿过来包退给你。哦，等我去买一把，来看来不一样的，来跟你换的哦。可以，有来，哎，老板娘，忙完了？忙完了哇？忙完了。这样，我见你都没听过，所以我都不好意思叫你了。哦，没事啊，那个钱我算给你嘛。啊，等一下哦，这个肠子你要不要拿回去煮？鱼肠啊？这个是你那个鱼肠的。这个鱼肠我就不要了，我想要那个鱼宝石。鱼宝石还在的，我帮你留着的。刚刚你说你想要嘛，我帮你留着的。哦，那谢谢啊。来，你看。咦，还蛮大一颗的。对啊，这个鱼宝石很大很亮的。哇，超级大啊！耶，可以哦。拿去打磨一下，给小孩戴很好的。拿着钱，我算钱给你。好，谢谢老板娘。算一下啊。300块钱这样子喽。300块啊？35后面那里，刚好300哦。好，刚好300块。哦。就一点点的卖了，你看一拿数字，看见没有？一点点的卖，因为这里都是这样子。没事。啊，300哦。啊。如果老板娘这样吧，那你给250的了。给250啊？啊。不用了，不用，因为我这个也是顺手的事情，因为我也不知道这个天下雨，我也不知道它卖不卖得的。哦，今天好不容易刚好卖得，卖完了就没事的。哦，那谢谢老板娘。对，没关系，帮你卖一下。人美还心善哦。你信得过我就行，别说等下这个本来要卖400块。可以了，我以为都不会卖的那么多的呢。是吧？啊，因为我们这边消费的话，没有其他地方那么高嘛，我们这边消费的话，消费没有那么高，所以我开边卖才卖15块一斤而已的。哦。这样，那看地方了嘛，没关系的。啊，那谢谢你啊，老板娘。啊，没关系。那你好生意先啊。好，你慢走啊。我谢谢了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哎，老板娘。哎，这鱼跑出来了。鱼跑出来了？啊。它下雨了，它怎么还跑出来呢？怎么呢？你看它都跳出来了，你看它嘎了。刚刚好端端的，我水就放这么少了，怎么跑出来的？我不知道，我刚才过来了，刚好呢，看到这鱼跳出来了。这样子啊？哎呦，还有一口气。有气啊！还有一口气哦。那鱼要死了，你这鱼怎么卖呢？你这种啊？这种啊？这还有一口气的话，本来卖7块的，就3块给你了。3块啊？3块。2块5得了。2块5不得，3块嘛。你看都要大，你养活了，你看。还有一口气嘞，你再放回去的，那死了更加没人要。2块5要亏死了。不会亏的。不要了是吧？2块5就2块5嘛，没事。哎呀，真的是。10块钱。10块钱啊？9块得了吧？不得，这个你看还有口气，刚刚我看到它，我乱跳的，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它就突然间跑出来了。不卖给我的，那嘎掉那1分钱都不得。是啊，你看现在10块钱嘛，就10块钱嘛。你看这还动，你看新鲜的。动就是动的，你怕你养不活了这鱼啊。新鲜的呀，要吗？10块钱。可以吧？老板娘漂亮又好说，可以。10块就10块了。它的还动，看到没有？动肯定动啊，打海就不动了。你看那，都不知道怎么跌鬼。这个天气下这么大的雨，怎么跑出来了？这其他鱼都不跑，就它跑。它想不开了呗？想不开。有什么想不开？这个你要怎么弄啊？帮我砍块吧。砍块是吧？好的。看好，我看到我帮你要这条鱼哦，那你死掉都不值钱，10块钱你卖不回来。哦，这样子，那谢谢你了哦。哎呀，没关系。我还得感谢一下你帮我处理一下这个鱼喽。没事，下次我来买鱼的时候你再便宜一点就得了。再便宜一点。你看这雨天呐，拿来很少人的。是啊，下雨了嘛，刚刚下很大的雨啊，你没看到下雨天没生意，我都玩手机了。不知道怎么它就跑出来了，真的是。鱼跳是正常的。你看刚刚说要怎么弄啊？砍块啊。砍块是吧？
真是奇怪哦，想不明白哦，这么高这个值怎么跳得出来的？那你进去你都跳得出来，不是？更何况属鱼呢？感觉你杀条鱼挺轻松的哦。哇，轻松啊，还可以啊。我们这种杀鱼杀习惯了嘛，天天杀鱼，是吧？哦，不是看你年轻呢，年纪轻轻的呢，有这刀法已经很不错了。我这个没有什么刀法的呀，主要就是有一把趁手好用一点的工具。换你来的话，你一样可以的呀。这样啊？对。无所谓的哦，我看一下。哦，记得哦。砍大点小点啊？你看着来就行。看着来啊。这样可以没有？哦，可以了。哇，那砍个豆腐块一样的，确实挺锋利的哦。那比我家那把呢好用很多哦。是啊，像我们这种商用的，肯定比你们家里面的好用一点哦。完了，像你这招去哪里找的？帮我搞一把吧。帮你搞一把。是啊。我这个厂家专门定制的，如果你想要的话，很简单啦，点击我头像嘛，去我直播间就有哦。跟你这个一样的吗？同款的。同款的。对。哦，那待会回去买一把呢。才得，那我家那把啊，切个猪肉切不了，太钝了，又砍不了。分2袋装吗？录的。好。那你袋子比较小一点。哦。这下雨天有点麻烦。是啊，来，好你的鱼啊，慢走啊。好，好，钱转过去了。好，谢谢你哦。好，生意家。